家就有光彩。每个人付出，家就不孤独。每个人珍惜，家就有天命。每个人宽恕，家就有幸福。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今天早上不是牧师讲道，我们请到一位最棒的讲员，远从非洲来的。感谢主啊！魏冠洲宣教士全家已经回来台湾已经大概快1个月了将近1个月了感谢主，他们在台湾各地，我想有很多教会还有机构邀请他们去分享在非洲伊索比亚的宣教事工。那我们很高兴我也抢到一个机会感谢主，让我们今天用热烈的掌声，先欢迎魏冠洲宣教士来分享神的话语。那他的妻子跟小孩第2堂会来待会儿再见。因为昨天从高雄回来已经11点多了，孩子起不来，第2堂会过。那个让堂弟兄姊妹早安。早安。很高兴回到正道堂当我回到板桥福音堂的时候，我发现我看到炳祥我想说我是到了正道堂我才知道说原来炳祥在我们那边实习那我就感觉格外的亲切因为根本就是一家人所以他来我们福音堂，我来这边理所当然OK， 好，那话不多说那我就先放一下10分钟的一个 PowerPoint， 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一家在那边生活以及侍奉。伊索比亚是东非的一个国家它的面积大概台湾的30倍，人口大概台湾的4倍，邻国包括海盗国索马利亚、肯亚以及刚独立的北苏丹、南苏丹澳大利亚以及吉布提所以它是没有靠海。那全国大概有83个族群目前以第2大的族群Amhara这个族群的语言为官方的语言，在那边英文是可以通的，识字率大概40%。主要宗教回教占30%，目前仍然是世界第3贫穷的国家。那我们所在的城市呢，人口约3万，离首都在135公里有70%是回教徒。那你看到这孩子的脸上停了10几只的苍蝇，另外那个孩子呢，则没有穿裤子，在那边是很普通的现象。那这是一个很真实的故事在茅草屋里的故事。所以他们主要的技能就是种植。雨季的时候，像现在就是雨季雨季的时候会有收成，可是干季的时候大概有半年以上，收入就会变得比较困难。所以水电以及道路的基本建设基本上很缺乏。如果你进到茅草屋内你可以通常看到一张草席白天吃饭。晚上则是睡觉的地方，里面不太有太多的家具，大概杯子、盘子，以及几个桶，这是他们仅有的材质。由于缺乏卫生教育，你可以看得到鸡牛羊跟人同住的现象所以呢这些疾病都非常的普遍。图片这一张是大脖子病，在我们农场的这个附近，一座山的后头。住了200多户的村民，没有水，没有电，对外的交通十分的困难。每天他们大概要花2个小时以上到镇上去提水。去年3月的时候，我们一家来到这个东非的国土，这个机场招招。那我们就开始学习道成肉身的宣教。这是我们住的房间大概6坪大所有你看到的家具都是纯木工打造。包括卫浴设备跟厨具也都是我们亲自安装的制作的。
原本都是没有的。那这台半自动妈妈的洗衣机在那边要买也要价台币1万块。这个插座呢我连续烧了2个，后来买最高档才没有问题。那我在那边住一段时间，我就想尝试一下本地的理发店只要5块钱结果没想到理成这样，结论应该是他们可能不太会剪直头发很像非洲人。是没错。那这是我们所经历的疾病除了蜂窝性组织炎是我得到之外，其他都是我儿子得到的，因为其实得到了2次。右边这张图是本地最主要的主食，叫 injera 吃1次2次还蛮喜欢的，第3次就不想吃了。那我们最爱的是冰淇淋那不过也要到首都才吃得到。头3个月我们真的不太适应，要煮饭的时候就常停电，网络非常的慢，儿子也常被人摸头我们常想起老家的美食我们心里想到底每一天要吃这样的食物要吃多久？没想到渐渐的我们忘记了老家米饭的感觉，适应了粗糙的墙壁及灯泡，3天没洗澡也可以活，习惯了路上人家叫我们 money 伸手要钱，习惯了马车的运动，不知不觉中我们爱上了这个简单的事。这是我们到了索比亚，我们为儿子所设计的在家教育的课表，除了语言课程之外，还有数学、科学、艺术，最特别的是有农场实习。那我们原本的确是这么想在家教育，后来发现这个国家的教育体制它不允许中途插班，所以呢，考虑到儿子的语言的学习、班级生活以及将来可以很快的融入当地的社会，所以我们就让他从1年级读起这是他所念的一所当地算不错的私立学校，这所学校有以下特色。小班制教学老师打扮像医生，有电脑课却没有电脑，有画画课却从来没有画过画，有体育课从来没有老师来学习结束了，课本还没有来。这是我儿子第1天上学校长介绍他，你看他都抬不起头来。可是后来呢，他每天很快乐去上学因为儿子告诉我说，有校车可以坐，有制服可以穿那么这个班上有30个人我儿子是31算是很不错的如果是公立的学校，大概一个班级有70-80。那我儿子的期中考成绩，数学跟科学是 S 满分我在想，可能是因为在家教育是我教的关系那个英语呢我就没办法那59分，不过感谢主50分就及格，在班上的排名12算中上坦白说我们真的不知道他在学校是怎么学习的。不过不到半年他英语讲得非常的好都比我们讲得好他现在讲什么我们听不太懂，所以他适应得相当好。接下来介绍一下我们送水的服饰。刚刚提到了，由于这个农村的这个水资源缺乏，你可以看得到他们基本上用人力去驴车到很远的地方去取水。所以后来我们就想到，或许我们可以用水塔来送水。所以我们就定时定点我们把干净的水送给村民。那我们把每一条路线呢都当作是我们的牧区，我们去关怀他们、牧养他们。后来我们发展了这个系列的服饰，我们因为看到他们的脸上真的蛮脏的，所以我们就来帮助他们。那到雨季的时候，路就通常会变成这个样子，会非常的困难。所以我们后来想说，或许我们也可以来铺路。所以一时一代都是我们亲手来完成。那村民看了都非常的肯定我们所做的事情。那我们也就是透过这一套我们是新研发的这过滤系统，以及不定时的这个清洁消毒的工作，我们确保水的纯净。当然有些特别有需要的家庭，我们也会深入的访问来了解他们。目前我们送水的范围横跨3个行政区，方圆6公里，总共有13条路线每周总计超过500户，保守估计2000人以上受益，其中有70%是穆斯林。
那不少家庭已经建立友好信任的关系。我们相信未来在圣灵的引导下，有一天会开花结果。你看这个女，她在笑连她都非常的称赞我们中学的女生。接着来介绍我们在农场的养鸡的事业。目前我们有3栋鸡舍，总共有4500只鸡。那我们以最自然的方式来饲养它。那我们也自行研发饲料的配方。这是我们例行的这个捡蛋分蛋的工作，以及消毒清洁的工作。我们就跟工人一起本地的工人一起来工作。那我们也提供在职训练，我们教他们英文和数学提升他们。所以我们每一天我们就在农场里快乐的跟这些工人本地的工人一起工作，一起生活。目前我们以每个月12万颗的销量销到各大城市。那我们希望我们的所生产健康的蛋可以送到比较贫穷落后的地区，可以供应那些营养不良甚至有疾病的人的手中。愿神透过每一颗蛋来祝福每一个人。在年初的时候，上帝在另外一个地方给我们更大的产业，我们将来在那边会有种植的事业。所以养鸡及未来种植的事业是我们100年宣教致力滋养的基础，不但提供宣教的遮盖，更使我们在社会上有好名声，提供的就业机会，使我们可以直接改善当地人的生活，并创造福音接触的机会，是长远宣教不可少的一环。过去1年我们也办了一些福音的活动，在过年的时候呢，我们请当地的员工吃饭。会后我们玩心脏病他们第一次玩玩得非常开心那足球只是他们的最爱。元宵节的时候，我们就借这个机会介绍中国文化，请他们吃汤圆、猜灯谜那这个图上是我打咏春拳那他们也非常喜欢中国功夫那劳工节的时候呢我们借机会表扬优秀的员工。会后有中医排球友谊赛，虽然我们得了最后1名不过呢大家都非常开心。那我们每个月呢我们也有固定的，我们请员工喝咖啡这是本地他们当地的文化，他们很喜欢。也借这个机会，我们可以更深入的来认识他们，了解他们。所以我们过去这1年主要在学习语言适应当地的文化。未来福音工作仍然有许多的挑战，所以请弟兄姊妹在祷告中继续的纪念我们，以及我们在前进的同工。谢谢你们。好，那我想有机会我们会后我们再多一点交流。那今天呢，我们要回到我们讲到的主题当然我想跟宣教使命有关系。那这也是我的负担。我相信今天我所传讲的是我确信的事情也是我在信仰里头我真正的用生命来去实践经文在马太福音28章16到20节。马太福音28章16到20节。很熟悉的经文就是有关大使命。那我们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念好吗？马太福音28章16节好，我们一起来请。许多的门徒往加利利去，到了耶稣约定的山上，他们见了耶稣就拜他。然而还有人疑惑。耶稣进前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好，谈到这个大使命我想在教会在一般实践弟兄姊妹大概都知道，没有人不明白的好不好？那当然我也相信牧师在这边并也讲过这个主题，对吧？有吗？有了好，那我就来考一下那个大使命是什么？牧师在大使命是什么就你们的认知，大使命是什么？使万民做主的门徒。牧师教的非常好我们先给牧师鼓励一下。非常好。
这个是我大概我听到那个教会我去一些地方分享，我就发现答的相当标准的哈。OK， 好，非常好。那我就继续讲啊，现在你们都知道啊。可是我今天的题目叫做大使命的什么？迷失。所以我就是想到邀请弟兄姊妹跟我一起，我回到当年的这个耶稣颁布大使命的那个加利利山上，那我们好像仿佛跟11个门徒在一起，我们一起再一次的诚实的来面对这一位爱我们深知我们软弱的主求主帮助我们，加添我们力量，让我们可以一同来面对这个大使命的呼召，让我们在生命里头再朝着大使命再跨一小步，好不好？让我们先来一起祷告。耶稣，我们感谢主，我相信主，你今天你要亲自的同在，如同你当年在那加利利山上与门徒同在，颁布大使命一样。主啊，因为你圣灵的感动，主啊，你要继续的来把你的心意陈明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主啊，因此我就恭敬的将我的弟兄姊妹交托在你的手中，孩子也把自己的口，主啊，也交在你的手中。主啊，主，求主你带领我们，让今天你得着完全的荣耀，让你的旨意被彰显在每一个属你的儿女的生命里头。求主赐福带领，听我们祷告，靠耶稣的名。阿门。好，我今天只讲2点迷失1跟迷失2。迷失1叫做什么是大使命，大使命的焦点为何？这个第二点，迷失2如何回应大使命，怎能回应大使命？好，我们先来讲讲。我们说到底大使命的焦点为何？我们说耶稣是为要完成父神拯救世人的计划而来到这个世界上。那他呢，来到这个十字架上呢，成就了这个救赎的大功。当他离世升天的时候呢，他带着那个极深的盼望，将那个未尽的那个职志呢，传给11位他所深爱的门徒。我们说这就是今天我们所知道的那个大使命，可见得它的意义非常不一样因为它叫大使命。我们可以说大使命就是耶稣对门徒最后的心愿，对吗？是不是最后的心愿，可见得它非常的重要。那到底什么是大使命？大使命的核心为何呢？没有错或许有些弟兄姊妹会说，大使命就是传福音啊。那严格来说感谢主真道堂内没有人这个答案那说传福音其实只答对了一半因为的确在马可福音16章15节耶稣有说你们要往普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但是呢，我们从今天的马太福音的这一个经文的结构19节、20节下一页，我们来看一下从经文的结构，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大使命的这一个焦点是什么？因为透过这个耶稣所说的话的重点经文的结构，我们就可以了解到底耶稣讲这个话重点在哪里好，那这是英文的，待会有中文Therefore, go and make disciples of all nations。因此去，并且怎么样 ？make disciple 就是使作门徒。那我这边我用黄色的字标起来。那在这个经文的这个结构里头呢，它是2个命令语气，2个带着命令这个语气的那个实力动词所以它是很强烈的说去。以及使作门徒。那接着你看到baptizing and teaching 这是2个分词用来说明如何做门徒，所以它是做门徒的这个内涵所以从这个句子的结构我们可以看得出来重点耶稣在强调的重点是去以及怎么样使作门徒。那最后呢，则是这个20节前半段则是怎么样耶稣的应许好，所以第一个我们就看到了我们现在我们看一下中文看一下中文就帮我们按一下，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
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行，凡我所吩咐你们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所以这是两个句子啊，第一个句子我们刚刚讲的那个重点啊，中文比较看不太出来，可是英文就会非常的这个清楚。好，所以呢，大使命的焦点为何？第一个就是你们要去，那请问要去到哪里呢？要去到哪里呢？好，我们来看看第19节，要去到哪里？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要到哪里？到万民当中是吗？没错到万民当中英文叫做 all nations， 到所有的种族和族群当中马可福音说你们要往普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那在圣经中，我们先来理解一下，万民是什么？万民是什么？万民在圣经里头并不是按照现在的国家来做区分，万民是按着怎么样？所谓语言来做区分，按语言来做区分。那请问，现在弟兄姊妹到底我们目前在这世界上有多少个语言族群？不同的语言讲不同话的人，有多少种语言？你知道吗？有没有人知道？要不要猜一下？6万是不是 ？OK， 真的蛮多的那就传福音蛮辛苦的。目前呢我们知道的是有6837个语言族群，语言学家做研究调查，有6837个语言族群，一直到目前为止，仍然有2000多个族群连自己的母语圣经都没有。连自己的母语圣经都没有，那你知道圣经是怎么说的？信道是从听道来的，听道是怎么样？从基督的话来的。所以你想，如果没有圣经，如何能信主？如何能信主呢？那这样子的人口呢？大概占全世界仍然还有3.5亿。那接下来呢？就是另外的大概有14亿的所谓穆斯林的世界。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好，这个图呢是来说明目前我们宗教的分布的状况。当然，我们广义的基督教大概占1/3，第二大的就是怎么样？穆斯林回教大概有14亿，大概也有占20%多。那这个数字持续在成长，穆斯林成长的速度比我们基督教怎么样？还要迅速。OK， 这是2008，现在可能已经远远超过这个数字了。下一页。那所以我刚刚讲的这一个3.5亿，这一个所谓的这个没有圣经的语言族群，少数民族，再加上所谓的14亿的回教徒，加起来大概17亿多将近18亿的这样的人口，接近1/4是所谓的未得之民。什么叫未得之民？未得之民的定义就是。在这个族群当中，没有教会，没有基督徒，或者有教会有基督徒，可是教会以及基督徒没有能力传福音，这个叫做什么？所谓的未得之民的地方。你看一下下一页。好，你看到这个灰色的地带在宣教学上我们讲到10到40度之窗因为大部分的未得之民都集中在这个区块里头。好，我们看一下下一页。这是绿色的，代表这个回教徒的这个世界我们再对照上一张对照上一张。好，下一张。你有没有发现某种程度是怎么样？很重叠的是吗？是很重叠的。OK。好，下。那这个图表要告诉我们什么呢？是要告诉我们在海外的宣教士。到底是怎么分布的？在海外的宣教士，各国的全世界的海外宣教士是怎么分布的？最右边的我们看到了在每100万的这个基督教社群当中，基督教的人口当中，我们刚刚有看到有一些国家是基督教国家在每100万的基督教的人口当中，就分配到185位的宣教士。
那第二大的呢，是在犹太人当中，那100万的犹太人就分到大概将近59位的宣教士。可是我们来看一下，最左边，这是穆斯林。穆斯林的世界，每100万的穆斯林只分配到多少位宣教士呢？2.7位。2.7位。因此呢，我让你思考一个问题。我想在座的一定有做父母，对吧？假设你有5个孩子，你下了班，你要买便当回家，请问你至少会买几个？可能要6个、7个，你一定自己要吃嘛。每个孩子会怎么样？1个。你会有一种可能吗？你老大、老二给他吃，然后老幺不给他吃，或者吃1口呢？大概不会这样。可是现在全世界的这个宣教合场的光景就是如此，就是如此。所以你可以想象，神的心是何等的迫切，神的心是何等的迫切。所以呢，耶稣才说你们怎么样，要去。所以当我们一家说有心要宣教的时候，最常被问到的问题就是：你们有负担去哪里啊？对我们来说，这答案很简单。神愿意我们去的地方，就是我们要去的地方。神愿意我们去的地方，他的心在哪里，我们就愿意在哪里。好，下一页。OK， 好，所以刚刚那个数字其实表达的是，实际上非常低的比例不到3的比例的宣教士在寻求所谓的未得之民。好，下一页。OK， 所以这个是我们大前年的时候，我们先到了中国大陆的合场，我们就将我们这个家献上来回应耶稣的呼召。所以耶稣说：“你们要去，你们要去，按着我们的喜欢，我们觉得怎么样？邀人来比较好，对不对？邀人来就好了嘛但是基督徒聚在一起，其实是相当有意思的那我们也会想说，我们的社区我们的这个都市的福音工作，我们都做不完，干嘛想这么远？去到这么远的这个地方，再怎么样还是邀人来教会比较简单。这边有牧师在，这边有师母在然后还有我们的一些小组长、同工在，交给他们就好了嘛，对不对？来到教会还是比较有安全感可是你们知道在《使徒行传》里头在《使徒行传》前7章的时候，我们就看到在那个地方，耶路撒冷的教会3000人、5000人的信主，对不对？教会经历一个很大的复兴跟成长。请问神有因为耶路撒冷教会的复兴而成长就感到满意了吗？没有，对不对？所以在第7章之后，我们看到神就让教会受逼迫，让教会受逼迫，让人分散，把福音可以传到撒玛利亚，可以传到犹大地区，传在万邦当中。你知道从教会历史，我们也看到这个事实。从教会历史，在教会历史从来不是哪一个时期哪一个教会特别有传福音、完成大使命的负担以至于福音广传。不是，从教会历史我们看到，通常都是因为教会不传福音，不到外邦当中，所以呢，神就让怎么样，外邦人，所谓的那些蛮人、北蛮那些蛮族呢，入侵。结果来到入侵到这边的时候，听到福音，所以神会用这种方式来逼迫教会，为的是怎么样？让教会能够分散，继续的来完成这一个大使命。当然我这样讲，我并不是意思说今天你们听完讲道，就把房子给卖了，买张机票，就踏上这个宣教的旅程。我要强调的事情是，我们在心态上面，我们应该从内向转到外向，从内向转到外向，你懂我意思吗 ？OK， 从内向转到外向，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有点困难的要不然我这样问一下你今天坐的位置跟上个礼拜坐的位置是同一个位置的举手吗？牧师都举手好，你知道很困难的因为我们要改变位置座位都很困难的，要改变座位的话，
我猜你们大概基本上都住在附近啊，我猜大概都是这个样子。那这表明我们真的怎么样？不太容易变动，我们是很内向的，我们是很内向的。我记得我去过一个教会，欢迎新朋友的时候，站起来啊，我以及我隔壁的那一位，那欢迎新朋友鼓掌，那领会的报告，会后欢迎弟兄姊妹去关怀问候一下新朋友。好，那散会之后呢，当然我很自然刚领会这么说所以我也来关心一下我旁边的新朋友，虽然我也是新朋友那结果你知道吗？那个教会哇，发散会好开心啊！可是呢，只有一对夫妇来关心我们。后来知道那对夫妇是教会的关怀执事那我是临时去做礼拜的，我下礼拜当然不会来了可是呢，我心里想，下个礼拜这个新朋友他会来吗？我想可能不会。我们太内向了，我们只怎么样跟认识的人、熟悉的人怎么样，打个招呼，我们对陌生的人，我们还是保持距离，怎么样？你知道这是很不容易的事情过去我在板桥福音堂的时候，我牧养我的社区的弟兄姊妹，我们有小组在周间的时候，后来我们同工们呢，我们就在检讨，我们发现说。小组好久没有新朋友来了，到底怎么办呢？能够做些什么？后来我们就提，我们同工我们就一起寻求，我们就提出一个想法，有没有可能？有没有可能我们把那个主日的我们把周间的小组礼拜五晚上的小组，就给它改到我们牧区就给它改到礼拜天的下午，主日结束之后。但我不是说你们都要这样做了我是说，我们就尝试改到主日的下午，然后我们地点给它换一下，好不好？我们想说，主日下午聚会教堂空间很有限那我们可不可以我们是社区比较激动一点，我们就在附近的麦当劳、肯德基、Pizza Hut 附近的餐厅可不可以？去吃饭时间边吃饭边聚会。结果呢我们就开始听到一些声音了同工就说弟兄姊妹就说这样不行这样聚会那个很难专心，很吵那万一有感动的时候要落泪的又会丢回去。然后呢，也有弟兄姊妹说要在公共场所祷告，那是很尴尬的事情所以还是不要了我们有听到这些声音，可是后来我们小组长、我们同工们，我们觉得我们应该要改变，要不然我们小组永远都是怎么样？我们资格参加我们应该要改变，从内向改到外向。所以后来我们就改我们就大胆来做一个尝试，就在那些地方聚会。甚至呢，我们在聚会完之后呢，因为我们教会常常会有一些活动，在麦当劳、肯德基很方便我们有福音的单张，有邀请的卡片。直接聚完会祷告后怎么样？就去发给这些朋友，邀请他们就来你知道刚开始的弟兄姊妹怎么说的吗？我又不是推销员 sales 我干嘛要做这个？那你就知道真的是非常的，我们真的坦白说，我们真的蛮内向。可是后来呢，慢慢的，我们改变，现在很自由、很释放，甚至我们的笑声比所有的人都大。OK， 那我们呢？后来我们也想说，既然礼拜五晚上的时间已经改到礼拜天下午，那我礼拜五晚上可以做什么？我们就提出来一件事情是：我们有没有可能？就一个礼拜一个晚上，我们就留给我们还没有信主的家人，以及所谓的这个我们所教的这个还没有信主的朋友，有没有可能一个礼拜一个晚上好了，留给没有信主的朋友跟家人？然后我们在那个时间，我们一起在教会，我们就办了一个所谓的 Friday Night。那这个 Friday Night 呢，里面有各式各样的活动有
有这个下棋、玩游戏打桌球、学吉他、泡茶、聊天甚至有时候我们会教做菜。OK， 那我们之前到潭子短宣的时候，我们就示范过一次我们就做了类似的那样东西。那为的是什么？为的就是怎么样邀请我们的还没有信主的人来。OK， 那这么做其实只有一个目的，就是呢，让我们怎么样从内向怎么样改到渐渐的变得比较外向。因为如果不这样，请问我们是哪一天我们才可以去？你们懂我意思吗？我们哪一天才可以去完成大使命？可能没有，我们永远都只能坐在教堂。所以透过这个方式，我们帮助弟兄姊妹，我们能够让弟兄姊妹从内向转到外向。那感谢主我的弟兄姊妹到目前只要教会有一些短宣，这个海外宣教的侍奉，或者布道的侍奉、街头布道的侍奉，通常不落人后，变得很理所当然的侍奉了。好，所以第一要去第二我们来看看我们做大使命的教育，第二个就是怎么样使作门徒使作门徒，这是另外一个带着命令语气的这个动词，意思就是要带出或者训练出门徒。你知道这个是比这个带人信主用思虑带人信主然后呢把人呢就交给牧师来说，这是更加的不容易跟困难，你懂我意思吗？有些人很会传福音，带人信主，决志就带到教会，交给牧师结束。可是这个耶稣这边讲不是这个意思，耶稣这边讲的意思是你要带他在信仰里头成长，持续的这个成长。OK， 持续的这个成长。好，那所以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什么叫做门徒。门徒的定义是什么？广义的来说，门徒这个名词，它可以包括所有听从耶稣信息的人，包括今天在座的各位。我们一个礼拜你来听主日的讲道，可以这么说。广义来说可以是这样。那但在狭义来说呢，门徒是指那一些愿意跟随他到四处走的人，愿意跟随耶稣四处走的人。这个是狭义的这个定义。所以做门徒呢，包括个人对耶稣的效忠，表现于顺服他，以及对他绝对的这个忠心。在某些情况底下，门徒的确是指那一些愿意放弃家庭、事业的残累和甚至财产的人。但每一个门徒无论要付出多少的代价，都必须以耶稣的要求、耶稣的命令为第一优先。这就是门徒的定义。就如此说来呢，这样看起来，在我们带领别人成为门徒之前，我们是不是要先学习做门徒，好好跟随耶稣，是吗？我们要先学做门徒，好好跟随耶稣那我想请问这边请问弟兄姊妹，你觉得你是耶稣的门徒吗？你是耶稣的门徒呢？你会说当然啦我在教会那么多年了我也很认真的读圣经那我也很认真的参与聚会的侍奉，我当然是耶稣的门徒了当然我相信是。不过允许我在这边我给你一个挑战，在你说你是耶稣的门徒之前，你能不能很具体的先跟随一位所谓属灵的导师、属灵的领袖，很具体的跟一位属灵的导师或属灵的领袖，有可能是牧师有可能是教会的长子，有可能是小组长同工，甚至有可能是在主里头非常敬虔的弟兄或姊妹。我相信你可以在他们身上学习的，向他学习，
看看他是怎么样来跟随耶稣。我想这件事情对我们很多人的属灵生命是相当重要的，但是我必须坦白的说，我知道很多的基督徒不明白这个道理。我想请问，在座的弟兄姊妹，你是如何学习信心和爱心的功课？你是如何学习这个饶恕以及赦免？你是如何学习准确的属灵判断，以及那近前的属灵生命？我想这些可能大部分的时候不是在主日学里头学到的。如果在我们生命里头，你没有先看见榜样，而且实际的经历，其实你是很难活出这样的生命的。这个就是怎么样？所谓生命影响生命的侍奉。这个就是生命影响生命的侍奉。所以保罗深知这个道理他就对哥林多教会的弟兄姊妹说：“你们该效法我，像我效法怎么样？基督一样。”所以保罗邀请哥林多姊妹效法我，如同我效法基督耶稣一样。所以呢，我鼓励你，向属灵的领袖来学习。我相信你可以在不同的人身上学习到很多的事情。比如说，你跟着你的小组长去探访，你看他怎么样，来关心的。那你也可以跟着你的比你在属灵生命中更先更成熟的基督徒，你看他怎么样祷告，怎么样操练这个爱心的生命。那我想这些都是你可以跟在他旁边，你只要跟在他旁边，他邀请你愿不愿意一起来参与这个探访愿不愿意来参与教会的这个短宣你就勇敢报名。我相信你会学到很多的，你会在一些人身上学到那个榜样，效法耶稣基督的榜样。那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当我们真正的开始这一个跟随耶稣的时候，我们才有可能带领出门徒。那这个带领门徒呢，是包括从接触一个还没有信主的人，带他到决志信主受洗，然后继续的帮助他在这个信仰里头真道上面成长，最终要让他和你一起迈向那大使命的人生。懂我意思吗？一同在迈向那个大使命的人生，这就是圣经这边讲的，给他们施洗，归以父子圣灵的名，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的意义。你说我又不是牧师，我怎么会做这事？我又不是教会的传道人，我怎么能做这事？那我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我知道那个真道堂弟兄姊妹都有在参与所谓的1对1陪读，有没有？有的举手。OK， 1对1陪读好，非常好那我说其实这个就是很实际的，这个板桥平常发明的那个你们有用合同艺术吗？有OK， 好，非常好。那我们就是透过这个所谓的傻瓜教材帮助弟兄姊妹，人人可以完成大使命，人人可以来带领门徒。所以透过这个我们简单的教材，你也不需要懂很多神学那个圣经的知识，你就可以用这个教材，很简单，1个礼拜跟一个人1个礼拜固定时间跟那一个你所带的人碰面，就读一课大概1个半小时，就这样子，慢慢的，我相信你就会在这样子的一个引导底下跟着教会的这个意向，迈向这个所谓大使命的这个人生。所以呢大使命我们做个结论大使命的核心就是去以及怎么样使做门徒就是带领人做门徒那这个做门徒的这个内涵则是施洗以及教导，意思就是从信仰的开始，一直到怎么样完成大使命，好不好？让我们一生订立一个目标，很明确的目标，学习像耶稣一样带12个门徒，一生，可以吗？从一个开始，带你们，我就是这个样子。好，让你们看一下下一页。
对，是，好，对这个啊，好，那这个呢？好，那这个呢？你们有人认得他吗？有哈，因为我们那次短宣的时候，这位弟兄叫做穆迪他有来，所以我看我就带着他，我是真的我带着我的门徒来参与这个短宣他目前人在尼泊尔，是一个家庭在尼泊尔侍奉早我1年先踏上这个宣教之路因为我传道人比较慢，所以呢他等不及了，他说那个我先走一步我说好，你先走一步我随后就来了。他们去的时候小孩才4个月，所以呢我真的是这么想。我在我教会的牧区分享的时候，有一个弟兄问我一个问题你那个关头你在那边宣教有没有什么遗憾的事情？我说有，我就遗憾没把你带去OK， 那我盼望我们每一个人都一样，我们的人生的最终极的目标，就是要完成这个大事。好，话不多说，我们接着来看看这个迷失2如何回应大使命。怎能够回应大使命？我们回头来看看第16节到18节，16到18节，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念好吗？预备，来。11个门徒往加利利去，到了耶稣约定的山上，他们见耶稣就拜他。然而还有人疑惑，耶稣进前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好。所以这11个门徒呢，是在耶稣复活的1个月后，依着耶稣的约定，从耶路撒冷回到那个加利利的那山上。这个山呢，相传就是位于加利利南部的塔伯山，也就是耶稣登山变相的地点。我们来想想看，为什么耶稣要他们从耶路撒冷回到这个加利利约定的山上，而且呢，在耶稣受难之前就已经讲好这个地点，先约好。我想先约好从耶路撒冷到那里也有一段距离，我想耶稣一定有一个用意OK， 应该是有一个目的。我想我在想我想可能有2个理由，我想可能有两个。第一个理由就是呢，耶稣希望门徒能暂时的离开这个纷扰的耶路撒冷城，他想要单独的跟他们在一起。因为那时候耶路撒冷相当混乱相当的混乱。那第二个理由呢，就是在登山变相的山上，耶稣曾经天父曾经指着耶稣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怎么样？你们要听他。”所以我就在想，在耶稣选择在这个地点来颁布大使命，一定有格外神圣的意义，对不对？门徒们会想到登山变相的那个情形，天父在那个地方显现，说你们要听。同样的，耶稣再一次站在那个山上的时候，耶稣所讲的话相当的重要。可是呢，我们来看一下第17节，我们看一下门徒们的反应他们见了耶稣就拜他，然而还有人怎么样？疑惑。那我们说这个拜是原文是敬拜的意思，所以门徒看到耶稣就敬拜耶稣，可见的门徒把耶稣当作什么？当作神嘛，对不对？把他当作是那一个死而复活的那个主嘛。可是很奇怪圣经这边说，然而还有怎么样？人疑惑，这个我们就有点不太明白了。为什么门徒疑惑呢？到这个时刻，门徒至少有2次见过这个复活的耶稣，有什么好疑惑的？难道还有人信眼前所谓的这一位复活主吗？让我们来回顾一下下面。让我们来回顾一下耶稣的显现跟复活。第一次向抹大拉玛利亚显现，第2次向雅各的母亲玛利亚显现，第3次在以马忤斯路上向2个门徒显现，在
第4次在复活的那个主日的晚上，向10个门徒显现。那时候多马不在，可是下个主日怎么样？多马在。好，再下来，好，接着呢，在提比利亚的海边，向彼得、多马、拿但业、雅各、约翰显现。那接着就是这一次在加利利山上颁布大使命。所以在这之前，11个门徒至少每一位见过耶稣怎么样？2次。OK， 好，下一页。好，我们一起来念好吗？他说来过，用许多的文具将自己活活的呈现给主看，世界就向他们显现，讲说神国的事。OK， 好，所以我今天我想问弟兄姊妹，如果耶稣这样多次，我不要说那么多次，只要1次就好了。向你显现，请问你会怎样？活生生的在你面前显现呢？是，你会怎么样？你会把房子卖了买张机票啊？我想我们也听说，我们也听一些弟兄姊妹说，如果耶稣真的显现，我就愿意做他愿意我做的事情啊。甚至我们自己也会说告诉自己，如果耶稣真的为我向我显现，那我一定怎么样完全的献上，毫无保留，是不是？是不是？请问，如果耶稣真的想显现你会去第几个请举手？你们懂我意思吗？事实是什么？如果耶稣真的向我们显现，其实不会发生太大的改变的。其实不会发生太大的改变的。要不然为什么这些门徒之前还去打鱼呢？为什么这个时候还有人怎么样疑惑呢？其实这就是我讲的迷失啊，这是真的是一个迷失啊。那我们再深入的来了解一下这个疑惑。这个疑惑呢，原文的意思是指怀疑或者困惑。它在圣经只在另外一个地方就是在耶稣旅海的那个神迹里头出现过。在那一次，彼得呢从海面上走到耶稣的面前说：“主啊，如果是你，他叫主请叫我从水面上走到你那里去。”结果他怎么样？他真的就怎么样？就走了嘛，对不对？他也走了。然后呢，后来看见怎么样？风浪很大，他就害怕，然后就沉下去，然后喊着说：“主啊，救我！”耶稣就赶紧拉住他说：“你这小信的人，为什么疑惑呢？”这个在这边再出现一次，唯一在新约里出现了一次。但我不认为那边耶稣是责备他，而且他既然喊主可见问题不在于彼得所看到的人是不是耶稣，是不是那位主，而是怎么样？问题在于他自己，问题在于他自己因为他已经走，甚至他都已经走上，可是呢，后来因为怎么样？看到环境所以呢，就有一些困难。所以我说这个疑惑呢，不是对耶稣的，其实是对怎么样？彼得他自己的。那具体的来说呢，就是说我们是否能够胜过外在的环境，或具备迎接现实挑战的这个能力？其实我们的疑惑是对自己的，其实是这个问题：我们是否能够胜过外在的环境，以及能够迎接现实挑战的能力？我知道这是我们大多数人内心深处的恐惧，这不只反映在信仰生活里头，更反映在这个大使命的呼召里头。我们说，对这些事情犹豫不决的自然反应，就叫做疑惑。它并不是指理性上的不信。这样可以吗？懂吗？这就让我想到很多。
在我自己的生命当中信仰里头，我知道耶稣是真实的，我也经历过耶稣。可是，在每一次的信仰挑战里头，我都再一次的去真实的去经历那样的挣扎跟挑战。如果信仰是真的，我应该选择主的道路，顺从他的引导。可是呢，如果是真的，那我就要完全的信靠，毫无保留，是吗？信仰是不是应该是这样？你知道这是很困难，对我现在做传道的一样，依然的真实。每一次，在这个大前年7月的时候，我们准备要出发到中国大陆的时候，我们家就面临一个挑战，因为那时候总会还没有通过那个支持我们家宣教的这样子的一个案子。那我们就想说我们已经等了已经在教会等了12年了，我的门徒都已经先去了，我还跟他说你先走一步，我随后就到，但是我迟迟不能走了。那可是那时候我就面对一个问题，就是我到底我该怎么办？我是要等到那个后方的资源都到了，我再出发，还是我就凭信心我就先走呢？我要做一个决定。所以那时候我就到台中我一个宣教士一个弟兄，宣教士弟兄的家，我去那边祷告要寻求。睡了一夜，隔天早上吃早餐的时候，我跟他在交通。那我儿子跟他女儿年纪差不多，那时候大概5岁左右，5、6岁，5岁5、6岁然后呢，他们在玩，结果玩一玩，他们在玩结果他的女儿突然呢跑到我的面前来，给我一个东西，说叔叔给你的，然后给完就跑了，我就想到这怎么那么奇怪，2万跑过来，给我什么呢？1000块，假的啦，一张卡片，上面有经文，耶利米书17章7节，依靠耶和华，以耶和华为可靠的，那人有福了。依靠耶和华，以耶和华为可靠的，那人有福了。那实际上呢，这段经文的前面第5节说，耶和华如此说，依靠人血肉的膀臂，心中离弃耶和华的，那人有祸。所以呢，你知道，当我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就深深的了解知道一件事情：神非常知道我们心里的挣扎跟软弱，神非常清楚知道我们挣扎跟软弱。所以呢，我们看到在这个经文里头，当门徒疑惑的时候，18节耶稣近前来，你知道在这边中文看不出来，实际上是有一个连接词 and， 意思就是说，当门徒在疑惑的时候，接着耶稣就到前面来，就到门徒的面前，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好不好？跟我一起来念2遍好吗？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再一次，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请问赐给谁？天上地下所有权柄都赐给谁了？是耶稣对吗？对不对？没错吧？是耶稣，不是我们是耶稣你们仔细看耶稣说天上地下所有权柄都赐给我，赐给耶稣了。为什么耶稣这样做？因为门徒们那时候 focus 的焦点是在自己的软弱跟不能上。可是呢，耶稣要他们不要再定睛在自己的软弱跟不足上面，要转眼转向这一位全能的神。所以神不要我们再看自己的不足，无能力来胜任。你可能会说，我有家庭，我有孩子，我有稳定的工作，我在教会才侍奉多少年，
这些都不是理由呢？耶稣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懂意思吗？所以什么是耶稣的权柄呢？耶稣的权柄就是那万王之王、统管万有的权柄。在但以理书7章13到14节说：“我在夜间的异象中观看，见有一位像人子，驾着天云而来，被领到亘古，藏在神面前，得了权柄、荣耀、国度，使各方、各国、各族的人都侍奉他。他的权柄是永远的，不能废去，他的国必不败坏。”所以这样的权柄，足以让所有的人从各族各方都来侍奉他。所以呢，耶稣说：“去，你就不能不去。”就是这样的权柄，就是这样的权柄。当然，这样的权柄以及圣灵的同在就是20节我们看到的经文，是耶稣颁布大使命和履行使命的那个基础。我感谢神，在五旬节的时候已经赐下圣灵，而且我们都得着那传福音的能力。只要我们不把问题的焦点放在自己的身上，我相信神定会开路，好不好？让我们一同来回应这位爱我们的主，这位深知我们软弱的主，让我们一同来到他的面前。好，我们一起反对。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说大使命是主给每一位愿意委身于他、跟随于他的人。或许神不一定马上呼召你进到万民当中，但是在你这一生中，你不得不很认真的思考、寻求这个问题。或许有一天，神真的要带领你到未得之地当中，因为那是神的心。好不好？你愿意现在好好的预备自己？你在教会里头，你愿意跟随一个属灵的领袖？你先成为门徒，再好好的学习，在教会的装备系统，在1对1的这一个门徒带领当中，你好好的、认真的来带领一个门徒，从一个开始。以至于哪一天，当神的呼召临到的时候，你真的能够踏上那宣教的路，来完成大使命，回应这位为我们舍身爱我们的主。好不好？我们个人，我们来上帝面前，我们来祷告，为自己的生命来祷告，因为大使命不是只给那有感动的弟兄姊妹，大使命是给每一个愿意跟随耶稣的属神的儿女。为自己的软弱来祷告，把你的难处交在神的手中，定睛在那十字架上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主身上，他必为我们开路，他深知我们的软弱，我们的困难。